等了。师傅，这就是你所谓的救命。师傅，没你说啊，起来。让开！这不是大名鼎鼎盛景初吗？来来一盘，来一盘，来一盘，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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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盘，等会儿，啤酒围棋赛。不光要下棋，还要喝酒。你这个徒弟棋下的不错，不过酒量太差了，才下了几盘呀，就是喝成这样。我今天还就偏不问你了，我看你什么时候来找。师傅，对不起啊，我不应该把你叫过来，让你也喝得这么难受。你要不是打我几下或者骂我两句行不？对不起啊。算了，你想什么呢呀？你说，别不说话呀。我也要给我女神姐姐打电话。亮亮，女神姐姐，女神姐姐那种，我爱你有几分，我的情。夜深，我的爱夜深。月亮代表我的心。啊，女神姐姐，你……对呀，你给我小点声。盛景初，我想你啊。怎么喝了这么多？馋死。姐，这怎么办啊？你负责把盛景初送回去吧，这个东西我来处理。我愿意。好痛，好痛。走了，注意安全，往那边点。